是芬兰这一题 ，OK。那打开来说的话，这一题逻辑哈还蛮简单，蛮容易理解的哈。首先各位可以看到哦 ，B 栏部分是来源，那 D E F G 哈，这是我要希望把这边的资料放过来的示意结果啊，所以理论上请各位先把 D 二哈一直到 G 九的范围 delete 掉，意思是说哈这个范围的来源有没有？实际上呢是来自于这边，那它的来源的方式这样啊，就是它的入职时间就把这个栏位里面的后面冒号以后的资料帮我带过来，姓名带到这边来啊，姓名带到这边来，然后呢工号带到这边来，然后内部号码啊就是电话放在这边来，哎，那底下的话呢依次类推，所以其实啊它的逻辑这样就是。四个纵向的分到横向四个，再四个分到横向的四个，那么一个人就四个嘛，哦啊，纵向四个变横向四个，而且呢要把什么冒号前面的资料删掉，放过来 ，OK， 哎，那这地方该怎么办？首先第一个啊，当然呢，我们如果用刚刚的 V 函数啊，你会发现可以吗？看起来应该是没办法，为什么？因为 V 函数一定是要有个对照的表格，可是我现在不是一个表格哎，就是一个来源就一整栏，那可是这一整栏我希望把它分成四栏，其实有点概念，有点像是我将来我的需求是一栏分四栏 ，OK， 啊未来当然有可能是四栏再分回一栏，或者分成两栏，你常常遇到了，反正分分合大概就这样，资料处理不外乎是这样的哈，哎，可是问题要怎么做 ？OK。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当然哈，几种做法，其实不外乎就是说，第一个 V 函数没有办法，那怎么办？我们可能就需要用到另外一些函数，插入函数里面的话，可能就要用到检视与参照里面哈，刚提到的很重要一个函数 index， 好 ，index 函数的话呢，通常会配合另外一个函数叫 match， index 哈，主要是抓某一个。你现在工作表的储存格位置啊，或者是一个范围里面的哪一列哪一栏的资料，哎，那怎么用哦？首先第一个，我如果用 index 按确定，直接按确定引数哦，它其实直接还好，它比那个 VLOOK 函数哦还单纯，只有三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说呢，哎 array， 哎你的范围在 array 嘛，我讲过 array 就范围，你的范围什么范围呢？你要抓资料的范围，哎，我要从哪边抓？从 B2 开始抓，抓到哪里呢 ？Ctrl Shift 向下，好 ，B2 到 B33 哦，这是我要抓的范围哦。OK， 第一个好，我给你了哈、哦。第二个，他问你说，哎，那请问一下，你要抓这个范围的哪一列？哦，我要抓第这个范围的第一列，不是外面这个列哦，是里面这个哦，这个范围的第一列，所以一。那这个范围的哪一栏？哎，这一个范围就一栏，那就是一。OK， 好、哦，那你会发现按确定会怎么样？它会自动怎么样？哎，帮我把这个入职时间带过来。好、哦，但是问题来了哈、哦，那如果我下一个怎么办？我们先不要管那个删掉前面，这个后面再看。那再来后面一个的话，那我应该怎么？如果用同样的公式有没有？假设了哈、哦，姓名的话，那应该是怎么样的？把这个公式改成什么？就是这公式的话呢，就是把它栏一定是只有一栏，那就是把它改二嘛，对，哎，浏阳和出来了，然后这个的话呢，那当然就这个公式里面哈、哦，依次类推嘛，是吧？把它改什么？改三不就好了 ？OK， 好、哦，然后后面一个就改四、改五、改六，哎，所以特别注意哦，我们大概抓出了一个线索，就是如果我可以产生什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有没有？哎，一直往下，刚好好像一到三十二的话，那我就可以把这一个编号的表格放到这个 index 的第二个有没有？放在哪里？放在它第二个这个参数里面的话，那我岂不是向右向下就 OK 了？哎，对，我们刚刚有用到 row 啊。上一个不是讲 take row 把它提上去？可是那个是 VBA， 哎，你说 target 点 row， 那个是 VBA， 这个是 Excel
两面不通的，好，两面不通哈 ，OK， 好啊，特别是哦，这个地方的话哈，我们有用到像刚刚有没有向下拉的时候有没有，有一个弱函数嘛，那向右拉的话，哎，如果我今天呢，我们先哈把这个先删掉，哦啊，大概知道线索了，可是问题我怎么知道怎么样产生12345678的一个表格？哎，这边的话呢，我们刚刚有用到一个函数。在也是检视与参照里面嘛，有用到一个弱嘛，对哈？那同样的道理啊，有一个函数叫 column 是什么呢？就栏，就是你现在在第几栏，按确定。那你会发现呢，它回来就是第几栏哦，不是那个 D E F G 哦，是第四栏。那如果向右拉的话呢？哎，四五六七，可是我现在不要四五六七啊，我要什么呢？一二三四，那怎么？减掉多少？减掉三。Enter， 哎，有没有？那向右拉， 1234， 哎，不就有了？那向下拉呢？还是1234？为什么？因为它只会抓你现在在哪一栏。可是呢，我希望怎么样？我希望哈，当我在第二列的时候哦，我还是 1234， 也就是说跟列无关。可是我如果在下一列的话呢，我就加，因为四栏嘛，所以是加4的倍数，变5678。再下一个5再加4变90、11、12，哎，4的一倍，4的两倍，4的三倍，所以哦，我们可以把列呢当成是倍数哦，有没有？多少的几倍？哎，所以这个公式要怎么下呢？其实啊，有个简单的方法哦，后面加上多少，哎，所以我可以什么用 row 小括弧，这个时候 row 呢？它会抓到第二列，所以弱会2嘛哈。那可是问题来了，我现在这一列哈，我不要加任何4的倍数，所以我把它减掉2。啊，记得哦，先把它外面加一个小括弧。哎，后面的话呢，请你乘上多少？乘上4就好了。OK， 哎，你知道这应该可以懂意思吧？也就是说呢。现在在第二列嘛，二减掉二等于零嘛，零乘上四的是吧？还是零。啊，如果是第三列呢？三减掉二，就是4的一倍嘛。啊，如果下一列呢？就是4的两倍，4的三倍，4的四，哎，有没有？应该懂我的意思吧？哈，前面是1234它原来的栏的位置嘛。那后面的话是说，它如果下一列的话。它就是加上4的一倍，加上4的两倍，4的三倍，哎，有没有？所以这样的话呢，我就可以变出我要那个表格了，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哈，啊，这个还蛮万用的，很多地方都可以这样用哦。OK， 这个还蛮常用到的哦。OK， 哈，哦，因为你如果变出这个数字出来，你才有办法再丢到 index 去帮你把你要的那个资料带过来。OK， 打勾一下。好，有没有向右、向下？哎，1到32就 OK 了，有没有看到？那如果1到30 OK 的话，那我们可以在下一步怎么样？把这个公式剪下来，放到那个 index 里面，好，最近使用过的 index， 然后呢，范围一样，这个 Control Shift 向下 ，OK 哈，然后这个可能要全部锁了，哦 ，F4。直接选取按 F4， 然后 row 的话就贴上这个刚刚这个，那 column 的话只有一栏，所以直接输入一，不变的 ，OK， 好，按确定，向右，向下，宽度不足嘛啊 ，D E F G 选起来，中间一条线点两下 ，OK， 这样的话就自动调整蛮宽的，可是问题哈，啊，还有个问题，就是什么？冒号前面的资料，包括冒号要删掉，啊，不过这下一阶段再看哦 ，OK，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一 current 跟 row 哦，哎，这个其实云端上也有了哈，所以你们待会如果怕做不出来的话，可以找一下那个325的这个人事分栏，第一阶段呢就是做出 current 跟 row 哦，答案就这个了，我刚刚做这个，好了，画面呢先还给各位哈，试一下 ，OK， 所以这一题的话哈。等于呢，又用到那个 Excel 里面哦，可能不见得同学常用的函数，
但是却很重要的函数，哦，第一个是 index， 第二个是 current 跟 row 这两个哦函数搭配起来的话，哇，你会哎，结果就 OK 了，哦，那如果你不会这样的方法的话，哇，那怎么办？其实不会是土法炼钢的啦，因为很多人哦每天不会，那怎么办？只能土法炼钢，资料还少还好，资料一多的话，哇，那真的是会疯掉。那现在的资料量哦，只会变多不会变少，哦，你会发现啊，这现在资讯的成长的速度啊，真的是远超过我们可以想象的，每天都倍增，不知道几倍了。OK 啊，所以请各位试一下，把那个，哎，刚刚讲的这三个函数啊，试着做做看哦。那做完之后想想看，如果要把冒号前面的东西去掉的话，有什么方法哦？